今天我们来讲一个就是 Facebook 的一个这个娃娃图流。那么我们知道硅胶娃娃它利润本来就比较高，那么这时候呢，如果说我们的一个成本获得比较低的话，那么我们赚的就会比较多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个，那么花费的金额大概是53，然后呢我们设置的预算是120，然后呢这边呢是展示了6000多，我们可以看到覆盖的人群呢大概是5000多个，然后呢这边我们可以看到链接点击的一个数量，还有呢可以看到它的一个对话。那么对话呢是284个对话，然后呢这边呢平均的一个单销的一个成本呢大概是1毛9，那么也就是说我们花了50多块钱来了有这个284个对话，那么这些呢都是一个娃娃，而且呢这个娃娃它本来就比较敏感，就是说你需要有这个方法进行将这个素材进行过审，然后进行去做这个投放，那么需要学习的可以去联系我。